哎，大家好，我是表叔，最近两天不是特别的舒服这个过敏很严重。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一则新闻。从这个我的视频的这个标题上可以看得出来，华人的业主房子被没收，那么究竟是为什么我估计可能大家都会纳闷儿。那么呢，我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件事呢是发生在加拿大。在加拿大呢，有很多中国投资者或者是中国的新移民，在加拿大呢投资房地产同样在美国也是这个中国人曾经是在加拿大和美国投资房地产最大的这个外国人群，所以他们在无论是在加拿大还是在美国各地，很多的中国投资者都有大批的房地产。他们用来投资挣钱，那么谁来帮他们管理呢？通常都是由朋友，或者是由地产中介公司来帮他们管理。那么也有一些华人的新移民呢，他们落脚在美国或者在加拿大的时候呢，他们可能除了自己有一栋房以外，他们还会再买一栋房子，用来作为租赁，用来挣钱。作为一种收入，因为很多华人有钱的华人，他们来的时候呢，他们觉得这种收租可能够维持他们的日常生活。所以呢，在美国和加拿大，我们通常能够看到很多的华人或者是中国投资者拥有这种租赁的地产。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呢？这件事呢是在加拿大，在温哥华。最近温哥华政府和警方发现了3处房产，当然。这三栋房产最后都被没收了，究竟是为什么呢？是因为这个警方发现，在这3栋房产里面呢，有这个温哥华的黑帮在房产里进行储藏、制造、生产和转运毒品。这个呢，无论你是在美国还是在加拿大，都是非常严重的罪行啊。那么在搜索的过程当中呢，而且发现了大量的赃款，还有呢珠宝，还包括这个枪支弹药就是这种手枪什么的。那么还有生产这个可卡因的这种粉末，还有这个其他的。可以用于毒品制造的化学原材料，当然了，也发现了不少的成品的毒品是准备拿出去卖的。那么根据这个起诉书呢，可以看得出来，这3栋物业的这个房主他们的姓名都是用汉语拼音拼出来的，不像是台湾人或者香港人的名字。所以呢，可以看得出来，这3位业主应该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这个无论是移民也好，或者是投资客也好，那么就是跟这些人是有关系的。当然，这个起诉书并没有说明他们是从哪里来的，但是可以断定这3名是来自于中国的华人。那么，据说这个3所房产的这个总的估价是超过了640万的这个加拿大币加拿大元，就是加元，640万是相当多了 那么类似的事情呢，在美国也发生过。我记得在几年前应该是在南加州，就是有这种贩毒分子呢。当然，这些人都是后面有很大的这种毒品集团支撑的，他们就是去租赁华人的这种空的房子因为有些中国人他在南加州买了投资房嘛，他空着的，所以他需要出租。然后这些犯罪集团呢，他们就去把它租下来。当然了，这个房主是不知道这些人用来干什么，也不知道这些人的真实背景。当然，人家不会
表白说我是用来这种贩毒用的，而不是所以这些犯罪分子的这些手法都是挺高明的所以呢，他们能够出得起价钱然后去租赁这些在相当好的所谓高商区的大房子，把它租赁下来以后干嘛呢？把它里面变成温室，种植大麻。不光是种植，然后进行包装，然后拿来转运所以就成了这个大麻的这么一个毒品销售的这么一个据点。那么远在中国的这种投资客，他根本就不清楚他的房子是用来干嘛了当然，除了这种涉及大麻的这种事情出现呢，也有其他的犯罪行为，比如说卖淫，对吧？因为这边新移民越来越多，很多女性的新移民，她可能因为这个生计她没有办法，或者是有的呢是被强迫的人口走私和性奴的买卖，被迫从事一些非法活动，那么都是在这一类的房产里面进行犯罪。而远在中国的或者是在美国本土的一些投资客根本就搞不清楚状况，这就导致什么呢？导致了这些物业成为犯罪的重要场所也是犯罪的一个证据。所以在很多情形下如果它涉及到触犯联邦法律的话，那么这些资产很有可能被没收。所以，为什么在美国无论是在州警或者是在联邦的这个 U.S. Marshal 他们经常有的时候会有拍卖拍卖会那么拍卖的都是很昂贵的东西从他妈的比特币一直到那个游艇或者甚至飞机，或者是跑车房地产什么都有。那么这些都是怎么弄来的？你就纳闷这些都是从犯罪分子当中没收、收缴来的。所以呢，作为这个投资客也好，还是作为在美国的华人来讲，只要你有自己的投资房产，对吧？要拿出去租赁的话，一定要小心，对这些人做严格的尽职调查。特别是如果你的住宅是非常昂贵的那种就是说收费要很比较高的那种那就更应该花一些钱去做一些背景调查，看看，因为有些这些房产呢，它的租赁是长期的，它通常呢就是可能会超过1年甚至2年。那么在这种比较所谓的高尚区里的这些豪宅呢，是没有人注意的。你从事这种犯罪活动的话，是很安全的，因为在美国的朋友们都知道像这种比较高档的社区里，马路上你顶多能够看到个遛狗的，或者是这个跑步锻炼的人以外，你基本上看不到什么人，而且有的这种住宅呢，它是有这种大门的，所以你这犯罪分子进去，在里面把你这个房子长期包了下来，对吧？他在里面种大麻，你根本就搞不清楚，在里面成了这个可卡因的、海洛因这一类毒品的转运站，对吧？芬太尼的转运站，你都搞不清楚。所以在加拿大的这个案例当中呢，就是这几个地方都被用来作为生产和制造毒品的这么一个据点，所以呢，没收按照他们加拿大的这个法律规定据说是民事没收办公室将这些资产没收了，包括这些房产所以呢，大家呢。我呢就是通过这个视频给大家提个醒，如果你在美国，甚至在欧洲，或者是在日本或者是泰国等等地方，你有投资房产的你都把它租赁出去收租的，一定要小心。因为我自己过去也有好几栋房产，我有农场，我的农场还没有非常漂亮的房子，我还有学生公寓当然后来都把它卖掉了那么我宁愿就是说要租给那种我完全觉得可靠的人，我也不会。就是说，随便找个人去租，为什么呢？我给大家来分享一个，这是我自己的经历，
我原来那种农场呢，离我这儿有差不多半个小时远啊，所以我经常到那里去打猎呀，或者是去玩啊，烧烤啊，骑越野车呀等等。很多国内的朋友都来过我这儿啊，然后呢，大多数时间是空着的，我也不去住，我偶尔的时候一个月到那儿去住一两次。我们家小孩啊和老婆都不喜欢那种地方，觉得晚上一个人住在那儿太害怕了啊，因为周围没有任何的邻居，全是树林。那么我偶尔去住一下。那么有一次呢，我就说，哎呀，这个不住，对不对？不是空着的吗？那我就赶紧把它租出去吧。啊，我就把我这个农场呢，就放到了美国的一个租赁平台，叫 Home Away。这种 Home Away 的租赁平台呢，基本上都是租赁高端住宅的，OK，就是用来度假用的，vacation rental。结果我把它放到网上去了呢，当然的确是有一些房客来了，在那住了一天2天就走了，哎，那个租金还是非常不错的哈，一天就能收不少钱。结果有一次我就租给了。因为你看不到人的嘛，因为我这个房子都是由我的经理帮我管的，所以我看不到，我也不去操这个心，然后呢，说是一个两口子从威斯康星过来，据说还是个医生和教授之类的，说是他们就在这住几天，就他们两口子，我说行，那当然了，对吧？只要他们交钱就好了，结果呢，应该是在他们住的第二天，已经是个周末，然后呢。这个我在那一边呢，就是农场那边呢，有朋友他们是养牛的养牛场的，就突然就打电话给我的经理说，我的农场上面停了好几十辆车，我说停了好几十辆车，不可能吧？然后我经理打电话给我说，他刚刚收到报告，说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儿。我说我租给了一个两口子，对吧？怎么可能有几十辆车呢？我说你赶快去把他们都赶走。后来我经理就跑去了，结果一发现怎么回事啊？他们正在那儿搞婚礼呢，把我气死了。如果是搞婚礼、搞 party 这种，那个收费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吧？那一天要收几千美金的。后来我经理去了，说叫他们立刻走人如果不走人的话，我们就报警了因为他们租赁我的那个用途是两口子来度假的。不是，因为我这有规定的，是你是不能在那搞 party 的，你知道吧？结果他们就是违背了。当然，这个不是搞什么贩毒行为，但是我给大家举这个例子，就是说，因为我们经常的，这种不了解这些人究竟想干嘛，他们到了以后就干一些，完全是违反初衷的事情，对不对？幸好被我们发现了，如果没有发现，他在那搞了，对不对？搞得一塌糊涂，那也没有人知道，是吧？所以当时呢，他反而倒打一耙。他说要求我退款，你这个地方不干净。其实我那地方非常干净，搞得像家一样，因为我就把那是我的家嘛。然后我呢及时打电话给这个平台，我说这位老兄违反了这个用户规定，然后不能给你退款。当然这个款是没有退的后来也把他们赶走了。所以他们就立马就滚蛋了，你知道吧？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经验教训如果大家搞这个投资房千万小心。好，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咱们下次再见，别忘了订阅表叔侃世界。